风炮，风炮。大家好，下雪了，多美的景啊！我们给这个哈士奇放出来。哈士奇的最爱就是大雪天，让它玩玩，跑一跑。雪橇犬嘛。尼莫，对你身上全是雪才是符合你的气质。在雪地里睡哈。给它放那个院里玩啊。十电车哎，这个雪越下越大了。你们，雪橇犬，大雪橇知道？啊，你坐一个吧，你坐雪橇了。尼玛，尼玛，尼玛，咋还吃上了呢？好吃吗？打雪仗啊！头一回见那么大雪。嗯。他可能以为回老家了，回西伯利亚了。还吃呢啊，还吃呢。